漫长时光。风吹过停留，吹走我的雨伞，都是因为你让我等了又等，在这里遇见你啊，带给我所有的偶然，全都是冥冥中早就已注定的灌溉。遇见你啊，我终于相信，人生里漫长孤单旅途的目的，只为了遇见你。没事儿，慢慢来吧。对于设计，我并不是没有灵感或者思路，只是一想到动手去画，不知道为什么整个手就不受控制，完全没办法呈现脑海中作品的模样。你的问题不是在手上，而是在内心。想要恢复，首先就是要鼓起勇气去面对它，剩下的就靠时间去慢慢解决吧。没事儿，不用着急。我知道心急没有用，但是一个设计师没法设计，怎么都说不过去吧。这样，你可以先跟我做点别的，比如从商务开始。商务？明天雷向东的招标，你跟我一块儿去面谈。我去不合适吧？非常合适。我负责谈商业，你负责谈专业。以你对古今中外珠宝的了解，一定会让雷总感受到咱们水之遥定制团队的专业性。二位稍等，雷总马上就到。谢谢。谢谢。司总，雷总，久仰大名，今天终于见面了。雷总您客气了。好，请坐。司总，正好今天你来了，帮我鉴定一个我新收的祖母绿，极品。让我的同事帮您鉴定一下。司总，你这个同事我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啊？
啊，这位是高杰，非常优秀的珠宝设计师。之前在凡思的时候，我们就一块共过事。最近呢，刚刚加入我们水之遥。凡思的设计师，我想起来了，咱们在东南亚分拣宝石中心见过面。我当时是解说员，我记得您，您是随团来参观的，眼光精准。夸奖。高小姐，你觉得我这块极品祖母绿成色怎么样？高品质的祖母绿现在越来越稀有，您这一颗无论是颜色或是切割后的尺寸都非常难得，但是现在珠宝行业水太深，投资确实要慎之又慎，可能美丽的背后有巨大的风险，比如说天然的祖母绿几乎是不可能通体无瑕、毫无杂质的状态。稍等我一下。高阶设计师，我非常欣赏你说出真话的勇气。就冲这一点，我决定跟你们水之遥合作。这个雷向东，刚碰面就拿假祖母绿来试探我，看来他不仅心眼多，要求也一定不少。让你们看一件真正的极品，6克拉的帕拉伊帕。帕拉伊巴本来是一种非常罕见的碧玺，这颗晶体干净，电光蓝色耀眼，非常的稀有。我要把它设计成一件作品，拿到国外参展拿大奖。我呀是一个做珠宝生意起家的商人，一直有个情节，要让中国的珠宝设计名扬海外。现在在外面啊，只要一说起珠宝来，就总在说外国的多好多好，我们的眼光多么的停滞不前。我就想用它来证明，我们中国的珠宝设计一点不比外国的差。您说的太好了，雷总。这儿有一些我们工作室之前做了一些作品，您可以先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您想要的风格。很一般呀，跟市面上那个珠宝店那些珠宝设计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。我想要的是那种璀璨夺目、浓烈张扬的，高贵又有距离感，可以高贵又有距离感。对，高贵
又有距离感。我要让那些看惯珠宝展的人一眼惊艳，过目不忘，让国外的人都知道中国有多棒的珠宝设计。那这样，这件作品的设计就由高洁小姐主抓，司总，你来把关。谢谢雷总。谢谢雷总。行，那我们回去就着手准备设计初稿。那我期待着二位早日帮我完成心愿。一定。一定，谢了。我一定会尽力的。你觉得雷总真的会喜欢刚才他说的那种风格吗？不好说，有时候甲方的意图可能连他们自己都很难准确地描述出来。刚才那个祖母绿，我还担心我说出事实他会不高兴呢。没想到，原来他是在试探我们，还好我们没有中招。不过就算不是试探，咱们也还是应该说出来，毕竟这个是咱们的职业原则。还有多少话语没有道理可明？忘了从何时起控制不了自己，过往的天地只剩下依稀，就好像这眼泪都流得太无力。难道没有余地？原因都已多余。没事。还是我们忘了相遇多不容易，心渐渐远了，累了也模糊了，才是谁想要的结局。原来我还爱你，才是我的真心。害怕面对曾经那些太过美好，只好躲避下去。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是我做的每一件事都跟你有关。你做的那些事情能让人产生好的联想吗？高洁，我警告你啊，你别出现在我的视线里啊！你别想再假装偶遇。麻烦你不要那么自恋，我没有兴趣探听你的行踪，我来只是为了自己的事，至于其他的，随便你怎么想。还有凡斯的司长，你居然又跟他在一起，还是说你们就是同谋啊？你对我有偏见，麻烦你不要拉上其他人。怎么被我说中了？原来你早就计划好一切，我只不过是你的目标之一。说完了吗？我还以为你懒得跟我说任何一个字。说的没错。好，那我们已经没有任何的瓜葛，我可以走了。我还爱你，才是我的真心。害怕面对曾经那些太过美好，只好躲避下去。原来我还爱你，才会带上假意，默默期待你识破这一副面具。啊，刚刚碰上了个人，耽误了一会儿。没关系，我跟高小姐聊得正投机，坐吧。雷总见多识广，跟雷总聊天总能学到不少知识。哎，
见多识广说不上，知道的杂，谈谈皮毛还可以，再往深了谈我就不懂了。哎，在我们公司你还有别的熟人啊？是凡斯的思成。哎，他也是来参加珠宝研究所的吗？他已经离开凡斯，自己做设计师了。他这次来是参加我那个特拉188的设计招标的。啊，帕拉188在雷总的众多收藏品中确实算顶尖货了。我们瑞华也很看重雷总在彩色宝石方面积累的渠道资源。我希望这次借助珠宝研究所的契机，我们可以展开更深度的合作。我对瑞华的品牌一直非常信任，再加上有高小姐这样出手不凡的设计师，我现在就可以拍板跟你们合作。剩下的就是谈谈细节的问题了吧。听起来好像是想要艺术装饰风格，那种20世纪20到30年代风格的设计，我觉得挺容易的，给我3天时间就好了。简单的按这个路线确实是能够拿到合约，但是后续能不能达到雷总想要的，让国际大师也一眼惊艳的效果，能不能完成雷总的梦想，那就很难说了。司总，我觉得我们眼前首先要把这个合约签下来。这单如果不签的话，什么梦想不梦想的，我们就是在这空谈啊。雷总这个人，跟他交谈的时候，看上去感觉很有把握，但其实我觉得他内心还有纠结，很有可能只是为了追随当今西方主流市场的眼光，才选择了这样的方向。高姐，人家雷总是个经验丰富的行家，你才有多少资历啊？见过一面就随随便便的猜别人的想法？我没有，我只是就事论事，分析怎样才能更有把握取胜。要在展会上胜出，绝对不是简单的模仿西方路线这么容易。我通过跟雷总的交流，我觉得他想要的可能不是欧式雍容华贵那种东西。高姐，你跟我想的是不是也是一样的？奶奶，你找我。哥，你也在。玉芝啊，肃静组的招聘怎么样了？其他的人员配备差不多都齐了，只差销售总监。在我的预料之中。现在好了，有一个合适的人选。是吗？谁啊？你要感谢于毅。镶嵌组的马总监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要借调给我的话，那你们镶嵌组的销售怎么办？我仔细观察过雷总，他对中国传统文化非常有偏好。从他的着装、配饰，还有办公室陈设来看，都是统一的中国风。还有他戴那个扳指，还有他那些行为举止，是不是？这样的人却提出了一堆欧洲贵族奢华、绚丽吸睛的要求，应该只是出于想在国际市场崭露头角的愿景，而不是出于真爱吧。现在跟上国际潮流就是大趋势啊！国内哪一家品牌不是这样做的呢？跟外国人做的一样好，这不好吗？这不对吗？难道你们是想要转头现在做一些小众的中国风啊？中国风现在已经不能用小众来形容了。抛开雷总的喜好不谈，光谈参展，以往中国风在国际上也是很抢人眼球的，尤其是这2年特别走俏。对，上次安东尼奥大师对中国风表现出很浓厚的兴趣。好，这个问题我们不用再探讨，我们已经达成共识了。剩下就是仔细想一想这些设计的细节问题，你来表述，我来动笔。司总，雷总人家的要求明……雷总的表述是雷总的表述，有时候未必要按照客户的要求做出来的才是最好的，因为客户永远都不会像设计师那样更了解珠宝设计。有时候他们的表达未必能够100%表达他们的内心，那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？我们要做的就是帮他们找到他们真正想要的是什么。所以我们做的绝对不是保险的设计，而是直击客户灵魂的设计。
你只有这样，你才能够战胜所有的同行，赢得比赛，赢得雷总的心。好了，文文，你先去忙吧，我跟高杰再探讨一下。明明我才是帮雷向东设计的那个人，凭什么高姐一来就抢了我的活儿？乡建组的业绩，奶奶现在心里最清楚，也最放心。奶奶现在最担心的，倒是你们素金组那边。奶奶，是这样，我们两个组的产品类型是完全不同的，而且我们组又在转型阶段。这个马总监到了我们组，就相当于从零开始。我想知道他本人的意愿是什么。这你不用担心，都是瑞华的员工，流程都清清楚楚的。素金组有需要，我这边有人，当然义不容辞了。再说了，马总监在乡建组积累了不少的年轻消费群体的客户资源，不正好符合你们素金组目标人群的新定位吗？可是，于志啊，你在担心什么？于直是不相信马总监呢，还是不相信我啊？都是为了瑞华公司，兄弟俩有什么相信不相信的？素清组人才流失，是在我意料当中的，不能全怪你。于毅把马总监调到你那儿去，帮你解决燃眉之急，这不是很好的一件事儿吗？要懂得感恩。好，那就谢谢吧。不客气。何总监辛苦了。客气了。其实我是一个要离职的人，这事儿无非就是给您一个顺水人情。不过你弟弟在拼事业这个劲头，可是一点也不输给当年的穆子宇。于总，你要当心了。谢谢提醒。你们这效率太让我欣赏了。您是我们最重要的客户，而且这次的设计我们俩可以说是一拍即合，我保证出来的成品完全符合您的期望。是吗？来我看看。这个设计叫做时光之轮，运用了中式美学，呈现禅意质朴的风格。中式美学。我们上次谈的应该是华丽的西式珠宝设计风格，我没记错吧？没错。那司先生、高小姐，我想请问，什么叫做定制？我能不能这么理解？你们二位根本就没有搞清楚我们上次谈的设计方向。那么对于这种完全违背了客户意愿的设计，我就不看了，浪费我的感情和时间。你看，我画的，画得越来越好了，真棒！那你要一直陪着我画。我一定一直陪着你，我保证。拉钩。来吃点水果啊。金姐，这段时间麻烦你照顾她了，有任何需要你随时告诉我。您客气了，没啥需要的。高小姐平时准备的很细心的。啊，是这样，小杰跟我这个当父亲的有一点小误会，我来看待这件事，能不能暂时对小杰保密？啊，既然您这么说，就听你的吧。谢谢秦姐。
您真的是喜欢欧式宫廷华丽贵族吗？虽然这些都是国际大赛上获奖作品的贡献，但真的是您真实喜欢的风格吗？司总，那你的意思，你比我自己还了解我想要什么？雷总，我们是认真做过功课的。雷总，请让我占用您1分钟的时间，向你解释一下我们的设计。整个设计的外形如同永不停歇的滚滚车轮，边缘部位运用了江南园林的窗棂格图案，您一定很熟悉。在您的故乡，有很多漂亮的古建筑。确实对我做了很多功课。确实，所谓定制，就是从顾客的真情实感出发，做出最适合的作品。看看您办公室的陈设，而且您这么多年在外面打拼，还不忘给家乡做慈善事业，可见您对故乡的感情之深厚。那我这颗帕拉伊巴，它的设计理念是什么？窗棂格代表心灵之窗的话，那这一颗纯洁无瑕的帕拉伊巴就是看向远方的慧眼，正暗含了雷总希望看到中国设计能走出国门的心愿。同样的，我们也希望能让海外评委感受到中国的古典元素。这就是我想要的设计。不过，拿这种纯中国风的这种设计风格到国外去展览，雷总，您请放心，这2年中国文化在国际市场上非常走强，我相信他们会欣赏，甚至是惊艳于中式的意境。这也是这款设计为什么叫时光之轮的原因。时代在前进，但并不代表传统美学会过时。这也只是在时间的长河中激荡经典，焕发新生。我确实有弘扬中国文化的意愿。既然你们2位这么有信心，我这次就跟你们赌了。设计方案就定这个，你们抓紧时间完成作品。谢谢雷总。谢谢雷总。我为我刚才的不礼貌向你们道歉。是我们之前没有讲清楚。您放心，一定让你满意。我期待。司总，这是综合您上次提出的中国风，我做出的一个新的方案，套用了一句古诗词的意象：“云中谁寄锦书来？”您看一下。不错，设计还挺精巧的。我觉得你可以把这个系列再生发一下，作为咱们公司的特色作品。司总，我想你应该搞错了，我这个设计是专门为雷总的帕拉伊巴设计的。文文，雷总的设计已经让高杰在做了。为什么？之前这个案子不是交给我的吗？而且前期所有的资料都是我来收集的。文文，这个项目呢，你一直很上心也很努力，这个我都看在眼里。但是公司的设计是大家的，谁的合适我们就用谁的。而且刚好是高杰的设计打动了雷总，那能怎么办？我觉得你不需要有心理负担，你也很优秀，以后的机会多的是。他的设计，一个连简单的初稿都画不出来的人，你说是他的设计？而您在干嘛，老板？您在为他画图啊？文文，设计最重要的是构思，我不过是把高杰的构思呈现出来，有什么不可以？我觉得你作为一个很有潜力的设计师，不应该对设计的认知这么肤浅的。好，我肤浅。您是老板，您说什么就是什么。
们这个胸针镶嵌啊，我们比较倾向于它的钻比较大和钻比较薄，然后呢，佩戴比较方便。我以前工作的地方有一个老师傅，他姓郑，技艺精湛。他做那种镂空的镶嵌，找的每一个角度都非常的刁钻，而且出来的成品都非常的轻盈。要是他在的话就好了，可能可以给我们很好的建议。哎，那我想问一下，那我们是否可以请教他呢？我们还是等向雷总汇报完工作情况之后再说吧。来，好，好，来，雷总来了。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瑞华的小于总，别看年轻，本事不小。啊，这位是水之遥设计室的设计师高洁小姐。哎，他们这次的中国风设计啊，非常的出色，我能不能拿奖就靠他们了。啊。把设计图给小于总看看。好，于总。来坐。哎。很秀美啊，还是中国风。这是定稿了吗？啊，已经开始打版了。雷总，我出去打个电话，一会儿来向您汇报工作情况。好，你忙你的。雷总，你之前不是要雍容华贵吗？啊，原来是想要雍容华贵的，但最终还是他们说服了我，让我不要依附于别人的眼光，忠实自己。还是这么能言善辩啊！最主要的是他们的设计打动了我。你好，你好，你是何文文？对，高慧小姐，您和吴老师来凡斯参观的时候，我们是有见过的。找我什么事儿？说吧。你好，请问需要点什么？一杯美式。我想加入瑞华。想跳槽？给人事投简历吧，合适的话他们会来找你。高小姐，你不用这么看不上我。我要是没有足够的价值，不会不自量力的来找你的。让我加入瑞华，我们会成为盟友，因为我们有一个共同的敌人——高洁。你怎么知道我和高洁的关系不好？瑞华之夜的时候，高洁抢在你前面展示了自己的珠宝，他想赢得安东尼奥大师的青睐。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只有他能做得出来。你对高洁还挺关注的。那个高洁在凡斯的时候就不是什么好货色，在背后说别人坏话，搞得我在凡斯左右不是人。现在呢，他不仅抢了我的客户，还偷了我的设计稿。其实我是被逼无奈才来找你的，因为我知道，只有你和我，才知道高洁是什么样的人，而其他人，包括思成，都被他那可怜的外表所蒙蔽了。具体说来听听。是这样的，水之遥想争取一份雷向东的设计订单，我已经按照雷总所有的要求设计了一份。
结果半路高洁加入了水之遥，直接上位。他不仅抢了我所有的功劳，还想一脚把我踢出局。一个设计师连最基本的羞耻心都没有。他会做这样的事情，我一点也不觉得意外。更重要的是，他现在就是一个完全丧失了设计能力的废人，他连一个流畅性的弧线图都画不出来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哪儿都有你啊？我不想跟你有交集，但我也没有必要刻意躲着你啊。我们大家装作彼此不认识就好了。装作不认识，要怎么装啊？我演技没有你那么好啊，要不你教教我？以前的事情再翻出来还有意义吗？既然你已经认定是我骗你的感情，那就把我们两个之间的一切通通抹掉就好了。纠缠不清可不是你的风格，更何况，你不是最擅长有第二计划吗？任何风险都有备手，包括对感情有保留，不是吗？明明是你犯了错，搞得好像你站在道德制高点似的。你说我对感情有第二计划，那你呢？你有把我当做第一选择吗？哪怕就一次。玉芝，我麻烦你收敛一点。晚上一起吃饭，顺便聊聊这个珠宝研究所的事儿。哎，今天晚上就算了吧，我还有别的约。雷总，我们成品有点问题，打算回去商量一下，要不咱们今天就到这儿吧？哎，正好我刚刚约了于总吃饭，咱们一起吧。商量什么时候不能商量啊？吃个饭，放松放松，啊？要不去吧？于总，你看看人司总多给我面子，你什么约会那么重要啊？啊？约了上次那高小姐是吧？约在一起吃，都是同行，认识，今后还有合作的机会呢。好，那我就把高小姐也叫过来。正好这两天心里挺闹腾，热闹热闹。走吧。
走吧。来，几位都是设计界的翘楚，今天大家相聚，就算认识了，以后一定要多多合作。我敬大家。哎，我先干为敬。来，开动，开动。来，你们吃，我接个电话。什么事儿这么急啊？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抱歉啊，各位，有件特别重要的事儿，一定得我去处理。我今天就没法陪大家，你们别客气，想吃什么就点，啊！我先失陪。哎呀，今天唱的是哪一出大戏啊？什么人都能坐到一起吃饭，勇气可嘉呀！玉芝，我减肥，晚上不吃肉的，你帮我吃了吧。嗯。让我们存在，不再有伤害，有谁不期待？从未感觉如此的相爱，听着呼吸都打着节拍，相爱的人才明白，没有什么变成阻碍。从未感觉如此相爱，牵着我的手吧，不用表白，未来的时光都不要放开。让我们去爱，让我们去爱，我们明白，让我们都不再孤单的徘徊，勇敢的去爱。让我们去爱，就是现在，我们去爱，向着未来。